一，别以为这世界上就你委屈，就你特殊，大家都一样。只是有些人坚强的挺下来，有些人刻意的表现出来而已。记住，没有你，世界照样运行。第一个青春是上帝给的，第二个的青春是靠自己努力的。不要总是在自怨自哀中度过，要握紧双手告诉自己，我还有努力的空间。二，很喜欢这句话，愿你有前进一寸的勇气，亦有后退一尺的从容。三，心累时换个角度看世界，压抑时换个环境深呼吸，困惑时换个位置去思考，犹豫时换个思路去选择，郁闷时换个环境找快乐，烦恼时换个思维去排解，抱怨时换个方法看问题，自卑时换个想法去对待，试着多换位思考，你的世界会更美。四，懂得珍惜才不会错过，知道感恩才会收获真情。真正的感情源于一颗珍惜的心，真正的得到源于一份感恩的心态。人的一生可以错过很多，但不要错过真正值得你去交往的朋友。五，人生糊里糊涂的过着，没心没肺的活着挺好，真的不需要太明白太清楚，世界很大，个人很小，没有必要把一些事情看得那么重要。尽心了，尽力了，无愧就好，得到了，失去了，知足就好，缘聚了，缘散了，随缘就好，该来的总会来，该走的留不住，一切顺其自然就好。六，人活着一天就是有福气，就应该珍惜。人生短短几十年，不要给自己留下更多的遗憾。日出东海落西山，愁也一天，喜也一天，遇事不钻牛角尖，人也舒坦，心也舒坦。七，我无法挽回曾经虚度的光阴，也无法回到从前，告诉自己我现在知道该怎么做了，我只能用剩下的时间来填补过去的空白。努力是为了自己的青春，不管在别人眼中多么不值一提，但却是自己一生中最宝贵的财富。八，心里装着天下，手上拿着奋斗，脚下在走着属于自己的路，眼睛是望着成功，耳朵听着警惕的声音，查着失败的过去的人事的经历，嘴巴里说着必要说的话，一路走去，一路披荆斩棘，一路属于自己的轨迹。九，人生万千，世事无常，生活有起有伏，有得有失，失去什么也不能失去真诚良知。人生坎坎坷坷，忙忙碌碌，忘记什么也不能忘记真情良心。不论如何贫穷，怎样失意，都要长存一份真情，真诚待人。生可以缺钱，不能缺德，可以失言，不能失信，可以倒下，不能跪下，可以求名，不能道名，可以低落，不能堕落，可以放松，不能放纵，可以虚荣，不能虚伪，可以平凡，不能平庸，可以浪漫，不能放荡，可以生气，不能生事。十一，既然不愿意被风雨淋湿，何不未雨绸缪？既然不愿意屈服与坎坷崎岖，何不磨练自己，让自己适应困难，战胜困难？既然不能号令风雨，让日月沉浮，为何不趁早学会适应，为自己撑起一方璀璨星空？十二，做自己生命的主角，而不是别人生命中的看客。在你想要放弃的那一刻，想想为什么当初坚持走到了这里。生活岂能百般如意，正因有了一路和缺憾，我们才会有所追寻。十三，一，不要把烦恼带到床上，因为那是一个睡觉的地方。二，不要把怨恨带到明天，因为那是一个美好的日子。三，不要把忧郁传染给别人，因为那是一种不道德的行为。四，不要把不良的情绪挂在脸上，因为那是一种令人讨厌的表情。从今天开始，坚持以上四点。十四，再好也要淡泊，再差也要自信，再多也要节省，再冷也要热情，凡事都要留有余地，是不可用尽。幸福是一种感觉，
它只能源于自己内心的感觉，而并不取决于物质的多寡。很多时候，物质的幸福反倒让人失去了体检幸福的触觉。15，你永远不知道哪一个石头丢进海里会掀起大风浪。只要我们年轻，就有资本疯狂的奔跑。就算华丽的跌倒，我们可以没钱，可以没事业，但就不能没信心。所以不要挑剔工作。16，人生路上，一切都得靠自己，靠自己的理解，靠自己的意志，靠自己的追求。人生是一张单程的车票，一去无返。我们能做的只有不断努力，我们能依靠的只有自己。17，在自己的回忆里，烦恼总成云烟；在别人的回忆里，我们成云烟；在云烟的记忆里，原本都是云烟。茫茫人海看人间，恨在哪里，怨气何方，到后来自己使来的惆怅，折磨不了任何人，翻虎都是自己的作品。18，你受的苦，吃的亏，担的责，扛的罪，忍的痛，到最后都会变成光，照亮你的路。19，幸福其实很简单，无欲无求，知足常乐。虽说有些消极，可人有时真的很需要这样看待自己的生活。幸福本身与钱并无太大的关系，只是我们把幸福叠加得太重，让它蒙上了铜锈的味道。20，喷泉之所以美丽，是因为水有压力；瀑布之所以壮观，是因为水有了落差。人的成长和进步也一样，人没有压力，潜能得不到开发，智慧就不能开花，最大的损失还是自己。偶尔给自己一点压力，适时让自己绽放一次，你会发现其实自己很优秀，很超凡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